纳指逼近前高，突发下跌，美股近期会迎来大回调吗？英伟达强者恒强，本轮的上涨目标位会是多少呢？特斯拉低位反复震荡，何时会迎来真正的启动呢？大家好，我是专路，欢迎来到今天的美股分析视频。首次观看的朋友别忘了点赞订阅，以便长期的收看我的内容。接下来我们直接上干货。今天的视频我们主要分三个部分来讲解。第一部分我们重点关注三大指数。第二个部分我们要重点关注芯片板块相关概念的热点强势股，像英伟达、AMD、SMCI 和 ARM Holding。而最后一个部分我们会重点讲解特斯拉、Meta、谷歌等热点股票。接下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市场的指数走势。最近的纳指终于是开始靠近历史前高了，不管是之前的道指还是标普，其实早就已经创了历史新高。而纳指呢，在上一周的结束和本周的刚开始阶段，已经离前高只剩下不到150个点的距离，在这个位置呢已经是很高了，而且历史前高那一定是具有很强的阻力的，不管是筹码方面还是心态方面。而在这个位置呢，也确实在2月13日迎来了纳指的一个突然下跌。那这个下跌呢，新闻都讲是因为通胀的数据导致呢大家再一次降低对降息的预期。那么实际上呢，本身因为涨得很高，也非常的超买，这里又靠近前高，本来回调呢下跌也是比较正常的。但是关键就是大家担心这个回调到底多久，会不会搞得跟上一次也能跌三个月，还是只是一次非常简单的回调2到3周呢？我们来看一下摆动类指标 RSI 在周线图上的走势。在上一周的周线图上，它的 RSI 达到了 73.05， 这已经是非常高了。这个水平呢，和去年的7月份以及呢2021年的年尾、2022年年初这个位置几乎是同样的高水平，所以呢出现回调我觉得是比较正常的。而到底回调会不会立即出现，而且我们要不要去减仓呢？根据目前的走势情况，我们中长期仍然非常清楚的知道美股市场现在是上升的强势市场，而且是一个牛市。那么短期回调也罢，中期回调也罢，我们越涨越高，当然是越高越害怕中短期的回调，因为上涨是风险的累积，下跌是风险的释放。那么我们现在要重点关注的另外一件事儿，就是在开年的时候，当时有一个明显的向下的缺口，而且下跌幅度也不小，本来以为这里就应该是一个启动回调，结果证明这里还是一个日常波动，很快就冲上了下降缺口，随后再次出现一个上升结构九，包括在结构九里面还有强势缺口，形成了暴风缺口。结果很快在这个位置又出了一个向下缺口，而且下跌幅度也是中阴线，也有熊一，但很快两天之内就完全回补，一直到最新这个位置我们再次出现向下的跳空缺口带熊一，甚至把之前的这个缺口也立即给回补了。那么这样的相对靠近前高有射击之星的 K 线，随后向下缺口也回补了靠近的向上缺口，是不是短期很危险呢？我的答案是很肯定的，应该是非常危险。不管前面两次它是不是成功，我们遵守交易的原则和底线，应该中短期要减仓的。当然
如果对于那些中长线你特别看好的、有价值的、基本面好的股票，你的进场位置也比较低，那么留住底仓是肯定不变的。因为这样的一天的下跌或者两天的下跌，不能够说明中长期确实走坏。中国有句古话，有再一再二，没有再三再四。所以目前我们只从相对高位往下出现跳空缺口来说，这里是第三次，当然前两次都是很快就成功回补并且向上创新高了，这一次会不会历史重演呢？让我们拭目以待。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标普500指数日线图，这个图表呢也出现了明显的向下缺口，并且也轻松的回补了最近的一个向上缺口。当然不管是纳指也罢，还是道指也罢，本身这些指数都是高位持续上涨，顶背离是很明显的。例如我们来看一下标普的 MACD， 它的价格图表不断的创新高， MACD 虽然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真正出现这一次的死叉，但是如果接下来的一到两个交易日它能继续下跌的话，这个死叉是肯定会出现的，并且呢顶背离也非常清楚，因为 K 线的方向是不断的创新高， MACD 明显是没有办法创新高的。所以从这一点上，我们的强势上升趋势让顶背离迟迟没有形成随后的危险的回调，但一般来说你不可能持续的永远不出现回调。而我们之前谈到的像2024年我们的年间月规律，根据历史经验来说，三月份容易出现回调，我们现在是靠近三月份。同时呢，我们今年还有一个特殊的事件，那就是在11月份是有大选的，那同样道理在8月尾9月初也要重点注意市场的回调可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标普的日线图。标普的日线图呢，其实在这个位置就已经出现了以周线的缺口形式创出了历史新高，而截止到2月13日刚刚日线的下跌导致它的周线图表上暂时出现了一个黄色的黄太极预警信号。当然由于本周还没有结束，它还没有真正确认，但是这么高的位置出现了黄太极，我们要引起足够的重视。那我想提醒您的就是，在你一直关注我们的频道视频的同时，我们当时就在这里标普刚刚出现零轴之上金叉时，也就是去年11月初这里强调过，在回调 MACD 靠近零轴附近出现的金叉，一旦成功往往是一个超级强势的大波段行情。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道指的日线图，很明显在2月13日直接一个大阴线呢跌破了5天跟10天均线，盘中的下影线呢也受到了21天均线的支撑。非常巧合的是，上一次这里也出现了快速跌破50、21天均线，然后很快涨回来。那么本次还能涨回来吗？本次出现了熊一大雨倾盆，同时吃掉了多根小阳线。同时我们看到下面的 MACD 正好出现了高位的二次死叉，也就是2月13日刚刚出现的死叉，这个背离是非常明显的。而二次死叉呢是已经完全出现了，所以道指的图呢看上去更加的难看啊。那通过以上的分析呢，我们对于指数的结论就是中长期非常强势，非常的漂亮，是上升趋势，但短期三大指数都面临着短期的回调需求，尤其是纳指它是逼近历史前高，本身在前高的阻力和投资者心态上就容易出现回调。而我们接下来呢要花一些时间来对一些个股大家比较关注的来进行讲解。我们先来看一下大家比较关注的热点板块芯片股，这时我们不得不说大龙头英伟达啊。我们在做快布局的时候经常说呢英伟达变态强，现在是真的强，
2月13日纳指出现了中阴线，下跌超过 1.8%， 结果呢英伟达下跌呢只有 0.2% 左右，几乎没跌，仍然没有跌破五天均线，相当于从开始到现在几乎最近的一个多月除了有一天是暂时跌破了五天均线，几乎每一天都是高于五天均线。而且呢纳指的上升结构九最新的位置显然是夭折了，但英伟达的九硬生生的给走了出来，可见是真的强。当然了，我们讲英伟达时呢不断的强调一件事情，就之前的上升结构九随后的有一个缺口很强没有被回补，然后呢二号 K 线这里有一个缺口没有被回补，但是最近的三号 K 线它这个缺口呢随后第二天立即就被四号 K 线的长长的下影线给回补了。所以我们觉得呢目前的英伟达呢它已经不像之前在中短期那么的强势了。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它的 RSI 呢确实是超级顶背离，就是典型的大牛股的必备的一个背离现象。普通股票只要股价高 RSI 背离马上跌，一旦该股票变得疯狂强势，进入大牛市，变成大牛股，顶背离可能会持续很长时间，直到突然间有一次大势和个股都双双走坏，它就会出现这样的较深的回调。比如说有没有可能会出现上一次回调到60日均线踏到450美金的支撑的这个走势呢？所以未来啊我们去关注一下，不管是均线还是 RSI 以及六彩神龙，目前都说明它是大牛股，那我们一定要注意在赚钱的市场里做有价值的股票，一定要利用好大势给出的回调，把握住战略机会，在牛股回调时积极上车，把握住难得的好机会。同时我们来再次回顾一下之前我们在视频当中不断强调的通过月线对英伟达做出的目标位的预测。月线上呢我们选择了最低点大概是107到108美金为起始点，选择呢大概在503左右的相对高位来做 100%。 那么这样的话呢向上做一个黄金分割扩展，我们可以得到呢之前有讲过黄金分割的 161.8% 的位置大概是750美金。而我们知道最近其实英伟达在最高的位置已经非常逼近这个价位了，那么 200% 呢是相对比较乐观和激进的目标位预测，这个价位呢大概是接近900美金。当然有的股民比较乐观，认为会涨到1000、1500，甚至我看有豪言壮语说2500的都有，但是我们要面对现实，这是当前的一个重要的月线目标位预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AMD 的走势。 AMD 呢在最近的两根 K 线虽然呢经历了一段震荡，这两根 K 线呢分别是一号呢是长长的上影线，二号呢是长长的下影线，这样的天地双剑只看 K 线容易产生大的转折。而这个位置也巧了，因为经过最近一段时间的震荡略微向下的走势，发现呢多空双方的争夺博弈比较激烈，导致呢短期均线50-21出现了凝结现象，也就是价值中枢，就像图中这个位置一样，价值中枢直接来了一个大反转。所以我认为在下一周很有可能 AMD 迎来一个大的转折位置，比如说一根大阳线直接跃上去开始一波新的上涨，或者直接非常的差一个大阴线下来放量下跌展开一波深幅回调。总之从目前来看的话， AMD 的神龙并不是很美，因为虽然它红柱很高中长期很强，但红柱已经连续超过10天是每天都在减少，并且它是低于紫线的啊，这一点大家要注意。所以我觉得如果没有明确的强势信号出现，最近的短期还是要小心为妙，毕竟 AMD 它的强势强度还是不能跟英伟达去相比的。我们再来看一下
SMCI 在日线图上的走势。这只股票在最近的一个多月可以说是风者恒风，不仅仅是强者恒强。有多强呢？我们刚才看到英伟达最起码还能出现股价跟 RSI 出现顶背离，而这样的股票最近的将近三周的时间，甚至一个月的时间，它竟然出现了 RSI 最新的数值来到 94.25，这都没有出现背离，也就是说股价天天涨， RSI 也天天涨，甚至我算了一下，从这根牛一跳上五天均线之后到现在连续18天每天的收盘价都高于五天均线，而且从这个位置股价至少翻了不止一倍了，真的是太强了。而你要问我为什么这么强，其实还是用最朴素的道理，股价分析是表面分析，真正的技术分析是量价时空四维分析和预测。如果按照横有多长竖有多高，从300多美金到200多美金这一段的振幅时间来看，时间的宽度换成未来上涨高度，很明显还有不少空间，大家可以目测，也可以自己去专业的去测算，都能知道未来空间还有多高。相比之下， ARM Holding 它是一个次新股，我在最近的频道会员铁粉专享视频里刚刚上传了一个视频，建议所有的铁粉都去观看，它的名字叫做新股次新股翻倍模型。其实在大概一两个月之前，当时有的股民就问我为什么看好 ARM 能够翻倍呢？这个翻倍它指的是通过上市一开始的位置进行测算，因为一般新股呢下跌之后，它前面的一两个月无特殊情况都是跌的，一旦能够强势回归并且神龙配合很好，是很容易翻倍的。而最近呢，不管是因为趁着芯片股的大势很强，还是借着整个板块的东风，亦或是最近的中小盘股集体的疯狂，它总之两三天就完成了快速的翻倍。当然在刚刚的6号 K 线这个位置，它的 RSI 竟然也超过了90，不过呢在2月13日它直接呢全部下跌，把6号 K 线的缺口已经补了。所以这样的小盘翻倍的次新股一旦达到翻倍以后，大家继续交易就要相对谨慎啊。而在没有翻倍之前，确实可以比较激进的利用少量仓位去等待至少翻倍。关于更多细节，欢迎大家去观看我们的频道铁粉专享视频，因为本周我们是连续会上传三个跟快速翻倍相关的系列视频，大家敬请期待，慢慢观看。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特斯拉。特斯拉呢最近仍然是萎靡不振，具体看到 K 线图上呢，在2月13日向下出现缺口，走出了一个熊一的走势，不过呢它的 RSI 的背离现象还是非常明显的，尤其是在最低点这个位置，当时最低的探底神针下影线达到过175，随后的阳包阴就是本轮暂时止跌的基准 K 线，所以我一直强调这根止跌 K 线的最低价或者叫开盘价附近大概是180.6块，这个位置会非常重要。那当然了，在刚刚的2月13日它的收盘价是达到了184，最低到达182.2块，整体来说仍然没有完全跌破该基准阳线的最低价或者开盘价，还是有机会的。那么如何能够在相对安全稳健的周期看到特斯拉真正走好呢？在日线上其实我们也可以直接利用，如果我们的特斯拉能够强势的把最后的这个大缺口站稳，那肯定是安全了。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办法，就是我们一直强调它的周线目前跌得很低，最新的
J 线的数值仍然是负的，截止到2月13日它的 J 值在周线上是负的 1.4， 很低。那当然我讲过 J 值很低代表超卖，而周线上就更加超卖，它如果能够未来向上突破20，是绝佳的波段的抄底位置。当然最新的数值还是比较低。那有的人会问，现在已经下降结构7了，它会出现下降结构9吗？这个难度也是比较大，因为我们知道7呢要想成功必须收盘低于3，这个应该很容易，但8和9会比较难，因为8的收盘必须低过4。所以我觉得在下一周将会是特斯拉的关键周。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MEDA 在日线图上的走势。 MEDA 呢在这里一个跳空缺口涨了 20% 左右，随后就开始震荡啊，试图回踩缺口啊，在最新的2月13日出现了一个低开震荡的下跌，破了五天均线，出现熊一，靠近这个大大的缺口。我们都知道 MEDA 为什么涨这么多，不管是因为业绩好，还是因为之前我们强调过这里的1号 K 线2号 K 线它出现的两个强势缺口，最终呢它都跟这个结构9共振了，这是暴风缺口，当然威力巨大。可以这么说，大家可以参考去年 MEDA 也出现了两次因为业绩很好的大幅向上的缺口，都是至少涨幅 10% 的，后面的走势就特别具有指导意义。我相信这个缺口后面不管是大盘跌的深还是浅，都将是我们的发财的聚宝盆。我们来看一下谷歌在最新的走势当中，大家看到的是因为业绩不好有一个向下大缺口，试探了60均线支撑，然后回挖缺口，没有完全回补，最近又出现一个向下的小缺口。不过呢暂时 K 线还是高于五天均线和十天均线的啊，虽然出现了熊一，但也没有那么的危险。有的股民可能会参考上一次因为业绩公布之后的大缺口很快被完全的回补，然后震荡之后才开始向上的。但不管怎么说，目前的谷歌的走势呢不断的出现大小缺口互相的交相呼应，可见呢多空双方的对决博弈呢比较严重啊。我觉得从大方向来说仍然可以忽略小的波动，以60均线也就是图中的这根浅蓝色线作为重要的决策线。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概念相关股票 Coinbase。在最新的走势图中可以看到的是1号的缺口比较强，而2号 K 线缺口呢它突破了小平台小双底，目前来看也估计很难会被回补。虽然说呢在2月13日出现了一个下跌，受到60均线支撑，但不管怎么讲能够重新回到60均线之上并且均线的方向向上还是非常强势的。另外呢我们要知道 MACD 呢在下面已经形成了明显的低位金叉，虽然呢零轴之下的金叉并不是很安全，但很多时候一些强势股都会在金叉之后就产生双线上零轴，最终出现了波段上涨。而且不要忘了本次我们是在下降结构9跌到了60均线的支撑位置，出现了探底神针，随后才开始最近启动的。同样的我们也可以看一下 MARA 它的走势，它的日线图上呢出现了小双底的突破，尤其是1号牛一自带缺口够强势，也突破小平台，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棒的缺口。而且这个 K 线呢还是一阳穿多线，也就是说这个牛一啊前一天 K 线低于50、60，甚至还有别的均线啊，包括21天均线，而一天穿过去之后带缺口也金叉。到目前为止最新的走势虽然2月13日略微下跌，但是目前的 MACD 双线都已经过零轴，尤其是黄线 0.065 刚刚过零轴，这是双龙出水，往往是大波段启动的信号标志。关于今天的视频内容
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会第一时间为你解答。如果想学习更多股票知识干货，欢迎大家点击屏幕上方的报名听课，来免费报名参加我们的内部课程。我是爱分享股票知识的专注老师，关注、转发、加点赞，下期精彩持续看。